近日，贾静雯大女儿吴桐妹在社交网站上晒出自己照片，并配文称我的布布的姐姐，令自己的正面照曝光。贾静雯与前夫孙志浩育有一女吴桐妹，二人离婚后双方签署协议书，要求吴桐妹的正面照不曝光。此后贾静雯虽然经常在社交网站晒幸福的家庭生活，但鲜少让吴桐妹正面曝光。不过吴桐妹近来公开在社交网站上分享近照，令自己的正面照曝光。日前也有网友在社交平台晒出与贾静雯女儿合影，吴桐妹正面照被曝光，网友称终于见到好闺蜜回来了，真的是太开心了，并晒出一些吴桐妹被抓拍的照片以及两人同框的旧照。只见在被抓拍的镜头下，吴桐妹是愈发的美丽及自信，中长度的卷发再加上自信开怀的笑容，乍眼看下去还与贾静雯年轻的时候有几分相似。这张照片中，吴桐妹大大的双眼皮，戴着黑色框眼镜，到了青春期的吴桐妹也戴起了牙套纠正牙齿，看起来是一个非常爱美的小姑娘。